互阮的性命伫基督内得到更新。阮众人即阵也要用主教是阮的基督文，安尼做声来祈祷。阮天的父，阮的名姓，你的国到，你的旨一成，你的意亲像天。阮的食物互阮，赦免阮过犯，亲像阮要赦免过阮人，无你传彼此，又救阮脱彼个海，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路得记第1章第1节，当士师颁证书的时，迄个地拄着饥荒。伫犹大伯利恒有一个人甲伊的某2个囝出外去摩押地，迄人名叫以利米勒，伊的某名叫拿俄米，伊2个囝名马伦、基连。拢是犹大伯利恒的以法他人，因到摩押地就伫遐徛起。后来拿俄米的丈夫以利米勒死，放伊甲伊2个囝，2个囝带摩押的查某囝做某，一个名叫俄尼巴，一个名叫路得，踮伫遐约略10年。马伦甲基连2人也死，剩迄个妇人人无丈夫也无囝，伊就甲2个新妇起来，要对摩押地倒去，因为伊伫摩押地听见耶和华眷顾伊的百姓，赏赐因美女。另外一节圣经记载伫以赛亚书第31章。咱要对第1节看到第3节。有知的啊，迄个落去埃及求帮咱的，因倚靠马，也倚靠车，因为伊多；倚靠马兵，因为伊强。总是无意向以色列的神的，也无求耶和华。耶和华其实有智慧，伊要讲知的。无收倒转伊的话，要起来攻击遐个歹人的家，搁攻击遐个帮咱人做歹的。埃及人不过是人，毋是上帝；因的马不过是马，毋是神。耶和华一个伸手，迄个帮咱人的要达着，迄个受帮咱的要跋倒，拢三甲会倒。咱即阵要请圣歌队用诗歌带咱做伙来敬拜，当天的面对。
咱请杜牧师来讲道，伊要勉励的题目是毋通离开上帝的家。亲爱的弟兄姊妹，大家平安。平安。第三天的垃圾捡起来了后，愈来愈接近耶稣基督降生的日子。伫即个圣诞节的节期的中间，真感谢主，教会有机会来播扬福音，特别是咱有一个福音的茶会，有真侪同工伫即个参与，有侪人会当来到教会参加即个活动。无论伫服侍的同工嘛好，参加的人嘛好，伫上帝的厅堂内面来享受即个宴席。所以真感谢主，有机会教会有同工伫服侍。咱对透早到暗时，有真侪个同工无闲，有生歌队，有迄个音乐的同工，有演戏剧的同工，有牧师的报道。所以，伫牧师伫台顶报道的时，牧师去顶问讲：有人想要信耶稣无？虽然我坐伫第一排，无回头去看，毋过听到牧师讲有人举手。牧师讲，伊听到无？真感谢主，一个人会当接受耶稣，伊举手开始，就代表伊愿意来相信耶稣。毋过伫举手迄时，到迄个信仰会当建立起来，实在是无简单。坚持信仰伫生活的中间是无简单的代志。特别是拄着生活中生活的需要的事，比如讲，人需要找头路，真歹找着了后，发现讲拜日爱上班啊。有真侪人想要交往，想要准备结婚，所以直伫祈祷找对象。毋过找着对象了后，对方毋是基督徒，所以拜日爱约会。你讲安尼是毋对吗？嘛真歹讲。那到底即款是福气，还是灾难？以前我伫带迄个青少年，带一段时间几年了后，伊对一个小学的学生带到伊大学毕业，伫过程中间有带伊温度训练。本来是一个啥物拢毋知影的囡仔，到后来伊慢慢仔长大，看伊已经真认真伫信仰内底，逐工伫灵修，逐礼拜伫参加聚会主日，嘛有伫教会服侍，去服侍迄个比伊年纪较小的迄个囡仔。所以对我来看，即个青年是已经成熟。毋过我离开迄间教会了后几年，就发现讲已经无去教会。来到教会以后，我嘛敲电话互伊，伊讲啊，叫我志杰哥吼，志杰哥啊，我即摆无法度去教会，因为真无用。我听着感觉真烦恼，就是已经几年了。伊游玩甲上帝的厝，3年。伫今仔日所读的圣经记载是一个犹太人的故事。当时犹太对的所在拄着饥荒，即个国家的状况真凄惨。百姓伫窑锅的中间无米通食，
感觉上帝甲伊的百姓已经气煞了。咱知影犹太人是上帝所拣选的百姓。照理来讲，犹太人应该真有福气才会着。即马犹太人拄着即款的苦难，所以遐百姓真努力要活落去。伊伫米勒，伊规家伙仔嘛真正想要闪避即个灾难，所以圣经记载，伊全家决定要离开家己的故乡，迁徙去到别国去徛起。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摩押地的环境较好，生活的水准搁较理想，因为安尼，伊就离开伯利恒，去到摩押地的所在。坦白讲，伫即个重要的决定的中间，伊离米勒其实无啥物毋对，因前往别个国家去徛起，伫遐有美牛通拯救规家伙仔的性命，伫遐会当得到较好的生活环境，逐项拢较方便，无欠缺。这个毋是大家所追求的人生吗？总是为什么麻烦的代志接二连三临到这个家庭？后来拿俄米的丈夫伊利米勒死伫外邦，伊两个囝前后后嘛拢翘起，剩拿俄米一个人孤单伫换。对这个可怜的妇人人来讲，这是一个真恐怖的人生，真凄惨的命运。甲伊上亲密的三个人亲人3连线过身，竟有这物代志比这款的人生搁较恐怖。亲爱的弟姊妹，圣经记载这个故事，上帝到底要互咱知影啥物？答案非常的简单，就是上帝望敬畏伊的人会当注意，莫重复行同款的错误。上帝要提醒咱，莫去犯伊利米勒所犯的错误。这是上帝望咱去了解。嘛，就是伫上帝的厝，以及咱得到上帝的保护之间的关系。一方面，伊利米勒的行为对一般的人来讲是正常的，因为伊利米勒以及伊全家的人需要活落去。不过，另外一方面来看，伊却选择一种毋对的生存的方式。一个人绝对毋通用任何的理由离开伊的粮仓啊，装粮食的仓库粮仓。一个人绝对毋通用任何的理由离开伊的粮仓，无论迄个理由看起来是合理的，甚至是迫害、麻烦，也是逐项逐款的困难。伊利米勒这个家庭徛起的国家，
本来是上帝的土地，伯利恒是得到上帝祝福的所在。伊所离开的城市叫做伯利恒，伫希伯来文的意思，伯利恒就是牛仓、粮仓。因徛起的所在是叫做粮仓的地方，毋过即摆的问题就是牛仓内底无米通食，因为安尼的缘故，以利比勒决定开始追求一个较好的生活。不过，伊无毋对的，就是方向。以利比勒安尼做，就亲像家己切断甲上帝的关系共款。袂记哩，上帝是咱生命意义的所在。咱为着生存所做的一切的决定，拢毋通互家己离开上帝。若准讲留伫伯利恒，会拄着饥荒以及经济上的困难，留伫伯利恒生活真歹过。不过，咱伫看即个故事的结局，互咱知影，留伫遐的人拢无代志，无因为安尼就要死。留伫伯利恒的人，大家拢好好啊，游园活地。反转，遐会讲囝无米通食的，走啊走啊！走去别位的人，到尾较早就死了了。遐个人努力去找到的所在，并毋是想象受到中间较丰富的生活，受到的食较饱、穿较水的生活，伊找到的是死亡 （death）。这是互人无法度理解的代志。故事的结局，并毋是这个无米通食的人去了了，乃是遐个逐项拢有的人翘去啊。其实，伫现实的中间，即款的代志常常伫发生。上帝透过这个故事警告伊的百姓，因为今仔日同款的事会可能伫咱中间发生。有的人因为伫压力的下面会离开伊的牛仓，有的基督徒停止参加教会的聚会。原因拢差不多，是因为伊伫无闲，伫找头路，也是讲爱大心去处理生命中搁较重要、搁较着急的代志。即款的代志通常拢差不多，就是趁钱、约会、做生意、佚佗。爬山、饭局，以利比勒甲拿俄米也是真着急的要处理因生活中上基本的问题。这个问题记载伫圣经，犹大地发生饥荒，无米通食啊！咱会当想象，以利比勒伫家庭内底，甲伊的亲人、甲伊的某讲，老婆啊，下个月我们没有饭吃了。总是当因开始，拢伫辛苦家己的眼光，相信家己的经验，
坚持家己的判断，决定去移民，伊并毋是伫辛苦上帝的快乐的时，以利米勒伊全家开始伫坠落。一个坠落的人，甲拜偶像共款，因为独上帝才是活命的源头，独上帝才是福气唯一的来源。人若将生命的计划建立伫家己的安全感的人，迄个人并毋是伫敬拜上帝，是敬拜家己的欲望，敬拜家己的判断。咱靠家己的判断，一切拢无准啊！必履行无啥五望，迁到无压对的所在，亲人啊，咱的生活一定会搁较好的，我来保证。那你当想想，以利米勒是一家之主，他是家里面属灵的头。或许刚刚所说的话，就是他在家庭里面的对话的对白。亲爱兄弟姊妹，有真侪人捌来到教会，毋过今仔日遮的人却已经离开上帝。当然。有真侪理由，为什么？这是通常因为因想要追求更较好的生活，宁愿离开家己的流程。咱拢袂记哩，基督徒的生活并毋是你有来教会这个建筑物尔，嘛并毋是干那甲教会的事务有关系。基督徒的生活的关键就是你毋通离开上帝，毋通离开甲上帝相合行的教会生活。这款的生活是关系到永远的活命，甚至关系到生甲死 ，dead or alive。以利米勒一家伙仔，伊受的拢是眼前的代志，甚至完全无受到关系到死亡以及永远的问题。咱会当理解，当时以利米勒是一个少年的、勇壮的、健康的。伊的家庭充满五望，美好的人生伫头前，幸福的人生拄开始尔。不过，任何的人拢共款，只有想要冒险离开上帝一个，迄个人冒险所付的代价是永远的。卖讲。不要开玩笑，弟兄姐妹，没有一个人他离开上帝的那段时间是过得很好的。不要再骗自己了，没有一个人离开上帝所做的决定是绝对的对的。没有一个人可以省下15分钟祷告读经的时间，他哪一天是过得非常特别好？我不相信啊，别讲啊。圣经记载，耶稣讲：“我是葡萄树，恁是枝，甲我结连，我嘛甲伊结连，会结真侪果子，因为无我，恁袂当做什么。”有真侪个实例，有个人来到上帝面前以前，什么拢无。因可能是丧凶的、悲惨的，当因开始参加教会来实在上帝，
开始慢慢学习圣经所记载的真理，而且伊嘛真认真将家己已经知影的真理活出来。所以因为上帝的慈爱甲怜悯，即款本来啥物拢无的，本来是真丧凶的、真可怜的人，伊慢慢变好了。伊找到较好的工作，上帝嘛继续甲伊祝福，互伊脱离迄个丧凶的捆绑。生命愈来愈丰盛，咱讲的愈来愈好。不过真可怜的就是，其中有一寡人，伫伊成功了后，伊就慢慢离开上帝。真侪人想讲来到教会会当改善伊的生活。所以，只要伊达到目的了后，伊就随离开教会。亲爱兄弟姊妹，教会这个所在是帮助咱会当保守家己甲上帝同齐来行的生活方式。这款的生活方式比世俗的发财、好极世间的享受较好。因为即款的生命是甲永远的活命相结咧。咱今仔日所做的代志，每一项决定会决定将来是永远中间的活命 ，dead or alive。来参加教会，也是来到教会，并毋是干那交朋友、打发时间、满足家己的兴趣尔尔。基督信仰的内容，毋是干那世间的代志尔定。教会真正的教会的生命，也是生活方式，是一定甲永远的代志相结的。咱今仔日伫地上所做的一切的代志的目标，并毋是只不过想要过较好的生活尔。亲爱兄弟姊妹，毋通离开咱的娘床，因为伊是咱生活中间永远到永远中的保证。因为将来有一日，大家拢共款，每一个人拢共款，需要顶头对面，甲上帝相见面。到时，每一个人拢需要回答讲：为什么礼拜五晚上跑去喝酒，没有去聚会？为什么礼拜六没有来彩排，去参加 KTV？ 为什么礼拜天走去运动，没有来做礼拜？你可能现在在问讲牧师啊，有遐尼严重无？你不要问我，你自己问上帝好不好？看起来1、2、6这个家庭所做的决定嘛，无啥物唔对啊。不过真明显，1、2、6这个家庭无在考虑永远活命的代志最大先。伊干那望会当活落去尔，到尾，伊就失去家己的生命。伊努力想要得到的，就是因所失去的。伊离开伯利恒，去到摩押地的所在，本来是想要活落去，到尾，伊比任何伫伯利恒的人大声哭。耶稣嘛有讲一句话，讲因为要救家己生命的，会丧失生命，
为着耶稣的缘故，丧失家己的性命的，伊会救着性命。即种的状况，对遐离开羊村的人的心就会非常的普遍。伫今仔日，咱想要活落去，不过咱若规工拢伫想世界的代志，想的拢是食的、啉的、穿的。到尾可能亲像耶稣所讲的人共款，为着家己的性命，去失去性命。兄弟姊妹，阮需要徛伫基督的内面，互相勉励，咱绝对毋通受欲望的捆绑。爱三个勉励，讲保守家己常常伫牛村。会当甲上帝建立亲密关系，甲上帝相合行，就是用信心来生活做记号。以利米勒为着伊的幸福来拍拼，总是死亡却临到伊，伊非常渴望活落去，毋过却失去家己的性命。以及人的囝拢死伫幕后，兄弟姊妹，咱做伙来努力，教会若有正确的属灵的气氛，才会当互相帮赞，毋免受到以利米勒同款的命运，因为你的信仰会当改变教会。你信仰的表现会当帮赞另外一个人。伫同款的时刻，圣经记载伯利恒发生什么代志？圣经记载伫以利米勒一家人差不多一个死去了后，圣经记载伫伯利恒有大丰收。拿俄米到尾发现，原来伯利恒是上帝祝福的所在，所以拿俄米决定转去伊的故乡伯利恒。不过，即摆转去已经失去伊的丈夫甲人的囝。咱每一个人拢应该对教会有正确的认捌。因为这嘛是对上帝认捌上帝其中一个上重要的部分。咱嘛爱决志来面对耶稣，兄弟姊妹，失去甲耶稣的关系，你就会失去福气的源头，可能失去工作，失去收入，更较恐怖。你的工作若影响你的信仰生活，若是安尼，这份的头路，这份的工作，对你来讲并毋是上介好的，因为你踮伫的所在，应该是有上帝伫遐的所在。任何的生活环境，若是影响着信仰，拢毋是上介好，除非你会当倚靠上帝改变迄个处境。兄弟姊妹，请认真注意你即马的环境，你的生活方式，甲上帝的关系是毋是愈来愈好，还是讲你离开上帝愈来愈远？现在咱来爱做一个真重要的决定，就是爱敬着上好的迄份，就是享受你甲耶稣之间的关系。即款的关系若建立起来，无人会当甲你抢去。另外，爱注意的就是
你平常甲伊斗阵的到底是啥物人？你平常结连的对象是啥物人？你若直直甲迄种对你生命有害的人，也是对象结连，这是无好的代志，会互你甲你的逼离形杀离。有一寡人际关系是无利益的，咱做基督徒需要分辨，即款的关系会败坏咱的人生。虽然拄啊开始的时，即款的关系看起来袂歹，甚至会当帮助咱成功，毋过到尾，可能是互你离开上帝的源头，甚至败坏你的生命。拄啊所读的圣经记载惨啊！遐个落去埃及求帮助的人，伊我靠马，我靠真济的战车。我靠真强的马兵，伊无爱仰望以色列圣神的上帝，嘛无要追求上帝的帮助。毋过，上帝是有智慧的，伊会降灾难，袂收回伊的话，会起来攻击歹人的家，对抗遐个帮助歹人的人。第三节，埃及人不过是人，毋是上帝。因的马是血肉，毋是圣神。上帝若出手，帮助的会跋倒，受帮助的会倒落去。两边的人拢作废灭亡。亲爱的弟兄妹，咱伫生活的中间，我靠的是上帝。虽然拄啊所读的圣经是非常严厉的话，甚至责备迄个无愿意我靠上帝的人。不过，对所有敬畏上帝的兄弟姊妹来讲，嘛是真好的提醒，因为随家己的意思来换，有真侪时间，咱并无对求上帝的意见，就擅作主张，计划家己的代志。当咱将上帝排除伫家己的意思以及计划以外，咱就离开咱的牛场。毋茫大家拢会当宣告，如果咱的工作、咱的生活、咱的决定、咱的喜好，互你家己离开上帝，甚至离开真正的教会生活，安尼即款的处境，需要上帝来帮助，因为摕家己甲基督的关系来做冒险，你的代价就是永远的换命。兄弟姊妹，离开上帝，阮啥物拢袂当做。耶稣讲，我是葡萄树，恁是枝，甲我结连，我嘛甲伊结连，会结真侪的果子。因为无耶稣，咱就无法度做啥物。请做位来祈祷。天父上帝，求你帮助，会当兄弟姊妹伫你的面前，搁一摆来决志。咱一生愿意缀你的脚步来行。若是行偏的，求你来帮助，互阮会当行伫正路内底，享受甲耶稣做伙行的福气。求你互阮勇气，会当移开一切影响咱信仰生活的源头，互阮
完完全全的、全心全意的来跟对耶稣的脚步来行。祝福伫圣诞节的节期的中间，咱感受到、体会到耶稣基督来到世间，就是要拯救有罪的人，就是所有一切信真耶稣是主的人。感谢祈祷，靠耶稣基督名来求，阿门。即摆咱用圣诗184首来回应上帝的话。上帝圣经内面，咱请起立吟全首。
下周礼拜就是咱的圣诞赞美礼拜，所以咱干那一场的礼拜吼是9点半开始，请服侍同工家己来看。第二点就是聚会人数，周间聚会人数甲迄个奉献的部分，也请家己来看。若是有重大的部分，请来咱的干事也是过继同工来进行。分会消息，咱的教会3楼的修缮工程一直都无停咧进行吼，所以咱出入较无方便，请咱大家小心吼，也持续吼，为着即个结局的时间继续来祈祷。听讲是过年农历年过后吼，过年了3楼就好吼，毋茫毋知有其他会拖无吼，毋过咱继续为着即项代志来祈祷。今仔日是大港节第3主日，第3期的垃圾6点钟是代表宣告喜乐。当咱经历主耶稣为咱来出生的时阵，咱对罪中来得到讨伐，来确定基督就是咱所听候的救主，所以咱用爱听甲感谢来庆祝这个日子。后礼拜圣诞赞美礼拜中间，也有人洗礼，有小儿洗，有成人洗，也有圣餐吼。咱的会后，教会也准备简单的爱。应该无讲简单咯，会后就是爱餐吼，请咱大家一定要自备餐具，大家一定要自备餐具然后再减少咱准备爱餐人工的辛劳加来因为做完礼拜，食完爱餐以后，下晡2点咱阁有圣诞同乐会，所以请有开车有驶车兄弟姊妹一定爱会记一定爱食完爱餐以后就甲车驶出去，互咱的迄个草皮拢卖莫停车，草皮拢卖停车，搁这个车道，尤其是莫停车。邀请大家做伙来，敢若一家人咱做伙来迄个毋茫大家爱会记的即个代志车一定爱紧驶出去。伫后礼拜，过来即礼拜6咱今年是用好像一家人在过节，在吃团圆饭的那种感觉，所以咱是一家一菜。不过咱即摆来看公布栏不管是提供的菜，还是讲迄个就请贵宾技术甲咱叫餐厅带来烹调无几项菜。咱若紧去第天互人办代志的同工较方便因为若是无，我就开玩笑讲，就爱播圣诞歌所以请咱大家来拥有做伙来食饭。然后踊跃参加，今仔日紧去天，互人办代志的同工较方便做代志第5点嘛是满年度的迄个读经释义请咱若有需要兄弟姊妹嘛是天天公布栏，嘛是有互大家来认购要特别甲大家拜托的就是咱连报几啊礼拜，就是21号拜六一家一菜食完。了，咱阁有圣诞的活动圣诞晚会了以后，咱有去报佳音咱即马足欠司机的咱报佳音因为咱要去甲outlet快闪的所以比讲司机爱专门 stand by， 就是伊甲咱的咱的迄个报佳音的大人囡仔放落以后伊就家己去踅所在，伊即边报完以后伊车就紧驶，搁再甲第二个所在，所以迄个司机是随时活动。所以爱用家己的车来载，因为咱毋茫大家较侪人去较留面所以迄车需要大家若是你讲迄天你嘛愿意驶你的车你车后会使加载4个人安尼2台车就加载8个人所以拜托大家来拨即个时间提供你的车，你家己司机来互即个圣诞的报佳音活动会当搁较圆满即项代志请注意除了21号、22号了国过来连续几啊天，咱看周报内面的倒手边，才嘛有较安静的每一天暗时有当是幼稚园的庆祝活动，有当是打击乐活动，若无拢无活动时，加一个祈祷会，很安静的祷告安尼。所以毋茫咱大家整个的圣诞周拢用欢喜的，嘛是用安静的方法，无共款的方法来迄个
做伙来纪念咱欢送2024年过去。啊，另外就是财务部要甲大家拜托吼，就是因为今年的过年较早，1月底就过年啊吼，所以你若是有要申请费用的，还是要奉献的部分吼，请一定爱伫12月29号以前。哦，莫敢若已经1月份啦，才讲啊，我这是旧年的缴款要请啊啥安尼吼，互咱过节人工无方便吼，所以毋茫大家若要请费用，还是要奉献，你请尽量伫12月29号就要截止今年的部分吼，啊，大家注意来关心。啊，第8项就是咱今年的信徒手册，信徒手册就是规年度内底，啥物主日崇拜，都是着牧师讲道啊，咱的周间的聚会小组啊，啥的吼，拢伫遐，尤其是服侍同工吼，咱毋茫一家摕一本去伫后壁迄个周报，阮周报迄个桌上吼，一家会使摕一本吼，尤其是你有服侍的同工吼，请家来摕吼，然后这我的报告就过来，啊，毋知有有要补充无？大家平安。迄个3楼的工程吼，已经有一段时间，大家都唔知影迄个进度了吼。那永祥其实有帮我们拍了第2个阶段的影片吼，那请党工来放迄个影片。感谢主哈，我们的工程愈来愈差不多接近完成了哦。刚才说，第2个那个短片就是原来咱的活动福音活动哦，那咱刚已经把它剪好那个片段了哦，那请大家来回顾一下昨天的福音的活动的花絮哦。
靠无阿贵叫同事。真欢喜吼，敢若咱买新厝搬新厝安尼吼，所以毋是敢若继续为的新创作尔吼，咱会一直报道，一直传福音吼，逐年拢安尼做吼。我嘛有参加的时候，足侪人讲，即间教会足久啊吼，几年吼。因为我即要70岁，我讲无老吼，差不多即要70岁尔。讲因为这种建筑物，毋捌看即款，感觉足亲切。毋茫吼，咱教会毋是建筑物咧吸引人家，是听是上帝互因的性命来吸引因吼。毋茫大家特别为着教会诶迄个建筑的代志来祈祷、来奉献、来关心，啊，搁有咱的所有的事工，吼，咱的心灵的再造，咱传福音，吼。然后，杨牧师有咧，有其他的，吼，迄个有新来的朋友无吼？好，咱来看金句，今仔日金句《以弗所书》第1章2到3节，咱来读2遍吼，一定是万有吼，毋是万有吼，咱做伙来读2遍，来，教会是一心充满万有，搁一遍来，教会是一心咱来吟上吟513首，金丝选，咱请导牧师来祝祷，啊，请起立。对即时到永永远远，阿免。请坐，咱今仔敬拜到这，请领导。好，我在一起，你在不等我，在前面等我哈。好，谢谢。对，先到这里。慢慢行。多謝，多謝。平安平安。的士嗌咗未啊？嗌的士啦。哦，好。我知。不然你顶面上次有说，我知道。